是一期熏肉大饼的保姆级教程，用肉汤和面烙饼，你猜能有多香？熏肉如何才能只香不苦？大饼如何才能外焦里嫩？灵魂蘸料怎么调？定量精准配方分享给您。先来说一下选肉。大饼想要吃起来香啊，首先需要1斤带皮的五花肉，还需要再搭配上1斤瘦肉。这个瘦肉呢，前腿后腿都行，但是想要口感更好，咱们就来它1斤梅花肉。五花肉的肉皮啊，先用喷枪烧黑，没有喷枪的话，让菜市场的老板帮你烧。烧好的肉，肉皮朝下，在水里泡2分钟，然后拿菜刀轻轻一刮，它就干净了。处理干净的肉，每一根平均分成2半。我这个肉条它比较细，1斤肉我就分成了4块。这1斤梅花肉呢，咱们也直接1分为2即可。锅中加入3000毫升的清水，大约就是家里吃米饭这个碗，不用太满，12碗。为什么要强调水量呢？因为它跟盐和调料是有比例的，所以水不能太少了。冷水，我们先把肉下锅，加入满1勺的黄酒或者是料酒，先开大火焯水。趁烧水的时间，我们来准备小料：2/3个手掌长一段大葱，1分为2即可，不要切太小。略厚的4小片姜，重点是香料，我把它们打在屏幕上。家里有的话就尽量凑齐，少个1、2样也没关系。有几个香料是需要注意的。第一呢，就是草果要去籽儿，我们只要这个皮，不要它的香味太重。第二，依然是桂皮，千万不能放太多啊，我这就1小点点呢。重点就是这个丁香，丁香的味儿特别的浓，所以我们只放2粒，不要放多。干辣椒不能吃辣的可以不放。我们把这些香料呢装进这个小料包里，没有料包一会儿直接下锅也行。装好的香料包呢，冲掉灰尘，挤干水分备用。肉块比较大，没事呢你就给它翻2下，让血沫的都飘上来。等水面出现沫的了，不用管开没开锅，咱们就往外撇。这个浮沫咱们打的越干净越好，因为这锅汤啊咱们就不换了。等到浮沫打的差不多了，锅也开了，我们下入香料包和葱姜，加入生抽5勺，调料盒的小茶勺啊，盐7平勺，20克左右，还是这个小茶勺，鸡精满3茶勺，白糖2茶勺，老抽半勺就行啊，颜色不用太深。把调料搅拌均匀，盖上盖，转为最小火炖1个小时。时间一到，把火关上。咱们看一下这个肉，筷子轻轻一扎能扎进去，哎，这就是卤好了。这个肉千万不要卤得太烂啊，要不然切不成形就碎了。现在咱们重新盖上盖，把肉在汤里浸泡1个小时，它吃起来就会更入味儿，而且能把肥肉中的油脂泡出去一部分，吃起来就不腻了。趁浸泡的时间，我们来准备配菜和酱料。找一口小锅，加入满2勺半的甜面酱，半勺蚝油，1平勺的白糖，1/3勺的芝麻香油，3勺清水。锅开中火，不停的搅拌，煮至沸腾之后再搅一会儿，熬至粘稠即可关火，盛入碗中。它的味道就非常类似于北京烤鸭酱。接着我们来准备熏肉料，准备1张大一点的锡纸，来上3平勺的白糖，这是30克，不要加太多，加多了熏出来东西容易苦。再来上它1平勺的大米，半勺茶叶，这个红茶绿茶都行啊，用手给它抓匀，放一边备用。接着我们来准备烙饼的油酥，满2勺的中筋面粉，大约50克，再来上5勺食用油，最好就是炸完东西剩下那个油，做出来的油酥是最香的。油面比例1比1，再来上1点点的花椒面啊，大约1克，慢慢的搅拌均匀，搅至没有干粉没有面疙瘩，咱们这个吸油酥就做好了。然后我们来上1根大葱的大葱白，给它1切为2，从中间劈开，不要给它切透，把里面的芯儿取出来，外面这几层皮儿给它铺平，斜刀切，给它切成丝儿，这样大葱的纤维被切断了，吃起来就不塞牙。芯儿里这点小嫩葱，咱们给它1切为2。跟葱丝放一起卷大饼，老好吃了。我们之所以要提前做这些准备工作，是因为这个大饼烙完了需要马上吃，凉了就没有那么酥脆了。焖的时间到了，咱们把肉剪出来，然后我们盛出来300克的肉汤。盛肉汤的时候啊，把这个油往外撇一撇，尽量不要这个油。肉汤是用来和面的，肉汤放入冰箱的保鲜层，快速降温。接下来就是最重要的一步，熏肉。首先我们需要准备一个大锅，大铁锅、不锈钢锅都可以，千万不能用不粘锅啊，否则你这个锅就废了。把刚才准备好的熏料放入锅底儿，再次给它抓匀乎了，然后铺平。熏料的这一圈范围不要超过你炉灶的大小。熏肉最困难的一点就是怕熏苦了，所以今天这个方法就特别适合新手操作。锅开大火，然后打开你的抽油烟机，同时准备好一个计时器或者是手机，以及一个可以放肉的盖帘儿。我们观察这个白糖，随着锅内的温度升高，糖开始逐渐融化。当糖开始焦化之后，锅就开始冒白烟了。这个时候你不要着急，也不要害怕，随着焦化的面积增大，锅里的白烟会越来越浓烈。等到超过4/5的白糖全都焦化了，锅里的烟就变得有点微微发黄了。这个时候咱们放上盖帘，把肉放入锅中，然后马上盖上盖，转为最小火，计时1分钟。在家熏肉切记宁可熏小了，不要熏大了，熏大了味儿太重，而且容易发苦。这1分钟里，锅内的烟都是黄色的，就这一股黄烟它是有用的。所以熏肉这个锅盖尽量去高一点，让烟能在锅内循环开，就能把这个肉熏出香味来。再强调，熏肉的这1分钟一定要开最小火，1分钟时间到，马上关火，不要开盖，再焖1分钟。时间一到，立刻开盖。这时候油烟机千万不要关啊！我们把肉捡出来。熏完的肉是有点发干的，肉汤上面这层油，咱们用小刷子蘸的，给肉刷上一层油，防止氧化变黑。
熏肉咱们就做好了，刚做出来的熏肉味道是有点刺鼻的，烟熏味非常重，我们需要这样晾着给它放一放，并且你可以稍微尝一点肉，如果它微微有一丢丢的发苦是正常现象，凉了就不苦了，但如果尝起来巴苦的，就证明你熏大劲儿了。熏完肉的料直接把锡纸拿出来丢掉不要，然后抓紧把锅刷出来啊！烧完锅把肉汤拿出来，你摸一下，跟咱们体温差不多，30-40度就刚刚的好。准备500克的中筋面粉，能烙5张饼，基本够5个人吃。缓缓的把肉汤倒进去，边倒边搅拌。肉汤和面的好处就是饼吃起来有一股肉香味儿。搅成面絮之后，上手揉成团，揉至盆底不见干粉，面团粗糙且有点粘手。盖上盖，松弛15分钟，每隔5分钟我们揉一次。这15分钟我们一共揉3次。经过3次揉制，面团变得非常光滑细腻，但这个时候它比较紧，我们还是盖上盖。再给它松弛5分钟啊！时间一到，取出面团，放在案板上搓成条，分成5个大小均等的面剂，再把每个面剂捏成长条，稍微用手搓圆一点。案板上薄薄的喷上一层油，把搓长的面条摆在上面，上面再薄薄的来一层油，防止风干。盖上保鲜膜，把空气挤出去，松弛半个小时。这个时候的面团特别紧，你擀不长，一定要松弛，不能省略。松弛的时间到了，案板上薄薄的喷一层油，我们取出一个面剂，用手先给它这样抻长，抻长了之后，把有手印的这一面朝上，它略微有点回缩是正常的，不要管，用手这样给它压平啊。压平之后，用擀面杖往长里擀，长了之后它自然就变宽了。擀一遍之后，它还是有点厚，但我们的案板不够长了，我们可以把这个面啊这样给它折叠一下，然后再继续往长里擀，擀得越长越薄，它的层次越多。拿出之前调好的油酥，用手蘸着，均匀的把这个面皮涂满。涂油酥的时候千万不要贪多，均匀薄薄一层就行。涂满油酥之后，我们从一头折起，这个面片有多宽，我们就折多长，它正好就是一个正方形。这样一点一点的折过来，每折几下用手拍一拍，排气。折到最后的时候，把这块面给它抻一下，把整个面剂给它包过来，两边往里摁一摁，哎，给它捏上，另外一边也一样。然后按照制作顺序，把这个包好的面坯盖上保鲜膜，继续松弛着。全部做好之后，我们从第一个做好的面剂开始擀，擀的是面剂的两边，往里一推，往外一擀，它就变长了。然后把它包在饼上，另外一边也一样，哎，就擀一边，往外一拉，哎，它变长了，这样给它包过来，整理成四方形，用擀面杖轻轻的压，上下压一遍，左右压一遍，然后往外推着擀。这个饼你在擀的时候稍微有点漏啊什么的都没关系，这个饼正常来说应该是圆形的，但咱们家里吃简单方便为主，所以咱们给它擀成方形，长宽大约23公分。擀完一个饼，咱们就提前预热电饼铛。再强调一遍，电饼铛一定要提前预热，等它热了之后，锅中稍微多来点油，油少了饼不酥脆。饼坯放在油上，哎，给它整整形，直接盖盖，烙2分钟。时间一到，看一下这个饼就已经鼓包了，我们给它翻个面，盖上盖，再烙1分钟左右。大饼烙制啊，两面都金黄就可以出锅了。听听这个声音啊，外面一层老脆的，像薯片一样。锅里的油不够了，就再添点。继续把剩下的饼烙完。趁烙饼的时间，咱们把熏肉切了，老香了。现在这个肉，再切点瘦的梅花肉，比较豪放的吃法，在饼上刷上酱，酱也不咸啊，稍微多刷点没事儿。熏肉来点瘦的，来点五花，多来点葱丝儿啊，给它卷起来，超级的酥。吃到嘴里那一刻，就感觉一切都值了。文明一点的吃法，大饼一切4瓣，拿出一块，它里面不是分层的吗？给它打开，蘸上这个酱，一块一块的放进饼里，再夹上点葱丝儿。